那个我这边好，假如这边是我刚刚那个叫进来的档案，那现在我还在叫进来，等一下，随便选一个好。那它会有一开始会有一个黄色这个画面，然后这边会 loading， 它在跑。所以有时候抓进来的时候，不要想说，哎，奇怪，为什么画面是黄色的？那是因为你的电脑还没跑完，不然就是，哎，明明有画面，但是它却没有声音。它为什么没有声音？因为这里还没跑完，所以你要等待它跑完，它才会发出声音。虽然画面是正常的，然后叫进来。等一下，我稍微调整一下，因为这个画面是 HD 的。这就是调影片 size 的地方。它可以简单做一些特效的部分。那我今天有带几个，就是我在工作上只有用 Premiere 做的特效，没有特地到其他软体。然后那个档案整理档案管理部分的话，我也特地稍微有做了一下，就为了这次课堂，就刚好最近的专案，我就顺便整理了一下。这边，我想一下，若觉得我播放不顺的话，大家可以先稍微在那个视窗上做一点变化。你看，像我这个是传统那个 Windows 2000的那种界面，因为我怕 XP 的界面会比较耗资源，尤其是像我用笔电，然后我会把一些右下角一些常驻程式关掉。那防毒的话，其实看个人啊，我是会关掉。我是不会关，因为我家 PC 够力，那可能笔电比较不够力。然后再就是，觉得还是不顺的话，可以在这里有个输出的地方，看得到吗？看不到。这个输出按下去之后，然后它会有一个高品质草图还有自动，然后都是剪接比较大档，例如 HD 或是 Full HD 的档案的话，就是用这个草图。记得在这里面，就是在剪接之前，最好就是把所有你手边的给息都准备到最好，然后剪接比较顺手。那剪接的话，等一下，因为画面好小。那个我这边直接放大好了，我这边那个放大快捷键是加，键盘数字的加。那这边的话，大家可以去看到说，这个小箭头可以把它拉开，然后拉开的时候，音效轨的时候，它也看得到。那这一条黄线是什么？就是它的透明度啊。假如大家忘记会特效控制这边有个透明度可以去调整的话，就可以看到吗？透明度。忘记在这边调整的话，是可以直接拉这个，但是你拉这个的话，比较不知道数字啊，而且这边是可以去细调它，对，然后相对的，下面的这个音效黄色线看到吗？下面这个也是，就是声音的大小声啊，然后它旁边出现一些数值啊，几 bit， 那个几 bd 啊，然后都可以去调整，但是我还是习惯全部在特效控制里面去做调整。通常都是0，那最大是6，那负的话可以负好多，因为你要变小声的话，你就是打一个负，然后-10、-2啊，或是负多少，然后不好意思，它比较怪一点。然后简单的，等一下。它不让我放大。好，这部分大概是这样。那现在我讲工具，工具很简单。那个我常用的就是 C 跟 V 啊。C 就是那个刀片，然后 V 就是箭头。那在剪接上的时候就不用一直往下面这边移。好，那剪接
然后我刚刚所说的那个工具，这个可以简单讲一下，它这个去调整，等一下。我在拉选的时候，有没有看到左右画面？左边那个画面是我现在这个工具的左手边的画面，不明显。好，我调这个就知道，这样就有了。一个是左手边的画面，一个是右手边的画面。那为什么它不让我拉？因为是这段影片的头跟尾，所以它不让我拉，所以要先让它有点空间，包含转场跟音效转场都是一样的道理。如果假如奇怪你不能做转场，你就是头跟尾要稍微让它不见一点，然后这边拉取，它才会有动作。那我刚刚简单放一下那个特效，转场。它就有前后的空间，大家可能要稍微想象一下，就是当你转场的时候，你只有头跟尾，然后它中间要你放这个东西，它放不下去啊，因为它没有一个预留的一个空间。放大，它转场，例如这段影片，它的预留空间是到这里，然后这边再去做淡出淡入。但是我这是做录音的效果，所以大家不管是要做视讯转场或是音效转场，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这部分。现在我开始讲那个控制面板，因为它这个有点小，哇，太小，它不让我叫。这大家应该看不到画面吧？好，没关系，我就看这个特效控制这部分的界面。这边就是我刚才讲放大缩小，有些4:3跟16:9转换这边要那个有混到的要稍微听一下。如果4:3的话，16:9我会再等一下，假如是混在一起剪的话，我会开4:3的专案，然后把16:9，等一下，好难讲，等一下，我再重开，不好意思，我开那个4:3的，我开4:3的。好，现在这个是4:3，对。好，现在这个是4:3。像刚刚那个黄色画面，就是它正在跑，这个跑完的时候，它的声音才出得来。虽然画面有，但是它声音会出不来，要等它跑完。来，有4:3跟16:9，这边要听哦。这边视讯特效里面有一个那个调尺寸放大缩小，会变这样。现在我这个画面啊，上下有黑边嘛，那4:3的画面它是满版的，我再假装叫一个。我现在假设，我现在这是一般我们截取4:3专案，然后下面这是16:9，因为刚刚那个我尺寸有稍微拉一下，所以它有上下黑边，但是4:3是满版。我的处理方式其实有2种，但是比较简单的我教一下，会动用到字幕的部分，因为字幕除了你在上字的话，其实它还可以简单的画图。那我现在我会在我的这里专案的序列
的那个置入的档案库上面按右键，然后新增项目这边其实有很多东西，有新增序列，然后上字幕，然后还可以就是色板，就是你可以选很多颜色。那我现在先讲那个4:3跟16:9的部分，然后我现在字幕先点下去，然后它跳出新增字幕，那其实我不管，我就简单设几个档名。等一下，我先。它现在这个是满版的，但是我刚才是4:3的画面。那我现在要把上下两个把它遮成黑边，就是直接硬是在这个画面上直接盖黑色边。那有没有看到这个？会那个 Photo 的或是 Illustrator 的，它这边有工具，不是工具啊，就是画图的简单的一个程式，直接在这边画。然后在这边画好之后，因为上下是黑边嘛，所以那个好没关系。然后我就要改变它的颜色，改变成黑色。这边其实字幕的工具，不管是移动啊、翻转啊、旋转，或是字幕的阴影啊，全部都可以在这边做。那填满这部分的话，当然就是不管是字体，或是我刚刚画的色块，全部在这里调。那这里也可以，要记得要先点一下那个我刚刚画的那个正方形，好之后就跳回来。然后这个就是我刚刚设定那个 KKK， 就是我刚刚的档名，然后就直接把它盖上去。那盖上去的时候，就可以随着去拉长度，它这个长度没有限定。这样子就解决那个4:3跟16:9专案的那个就是融合的问题。如果假如你看这个人的脸被遮到怎么办？这个的好处就是我做一下给你们看。我刚刚不是把这个 KKK 就是上下16:9这个框拉下来，那因为我要直接去调动它这个画面，Premiere它是可以直接拉画面的，就是可以把它拉移。但是你看我这样会去移动到。但是我是希望我是拉它里面人的脸，那所以我现在的做法是，我把这边锁住，把这一轨锁住，它就会出现这个虚线，所以你再去怎么拉它都没有用，对，然后这时候就直接顺位的，它会去自动选取到这一轨，所以我在这边直接点的话，会直接点到人，然后我可以去调说，它可能要在哪里啊？这是我觉得用这个方式可以去微调方法，就可以简单去调整。好啦，它现在好了，就是人的脸不会去踩到，所以记好刚刚4:3跟16:9专案有混在一起了。我建议用开4:3专案来剪，不是对4:3，然后把16:9的专案丢进去之后，再调它的尺寸。然后它上下就有黑边，然后你自己再去做我刚刚那个方式，做2条黑色直接盖上去就好了。这边我简单问一下，就是有没有问题？有吗？因为之前有人有问我这个啊，所以我不知道了不了解啊。